最新消息，武汉一男子多次取快递没有洗手消毒，竟染上新冠肺炎。人在家隔离，可快递来自全国各地，取完快递必须要洗手，请互相转发提醒，让大家都注意。专家提醒：一、取件人在家接快递时，与快递员接触前要佩戴好口罩和手套；二、处理完包裹后要用流水洗手，不要在盆里洗手，并使用酒精消毒；三、快递外包装及时就近扔进垃圾箱。重要提示：武汉全面解封，不少人员将走出武汉复工。据研究显示，无症状患者少量存在，治愈的人也有极小的几率复发，目前还不能完全放松警惕。自4月8号到4月22号为第一个潜伏期，到5月6号为第二个潜伏期，在此期间要做好防护，防路人，防同事，口罩摘不得，饭馆下不得，人多的景区去不得，万万不可大意。这是疫情阻击战最后胜利的关键，请大家相互监督遵守。如果每个收到此视频的人能够分享给身边的10个群，可能就会避免一个人被感染。感谢您的支持，请接力下去，让更多的人看到。这段视频比100段其他信息更为有用，通知到你身边的至亲好友，让他们免受其害，并与所有人分享。